欢迎来到真韵艺术御书房，曾贵妃带您浏览宫中名画《快雪时晴帖》，惜之顿首，快雪时晴，嘉享安善，为果为节力不次，王羲之顿首，三英张侯。这是一封简短书信，在大雪过后，天气转晴时，向友人问候是否安好。此帖短短三行，运笔沉着，结体优美，流露出质朴内敛的意蕴。乾隆皇帝称赞这是天下无双、古今显对的书籍，并提上神字，将它与王仙芝的《中秋帖》和王洵的《伯远帖》收藏在养心殿山西堂中，成为山西堂第一珍品。每年到了冬天，乾隆皇帝常常将其展开，赏玩、题诗、盖印，直到晚年，实在没地方可写了，才以发誓的口吻在神字下方写上以后展完亦不复题诗矣，并盖上太上皇帝印章。此时乾隆皇帝已86岁了，从第一次题诗到晚年，期间有50年左右，由此可见对磁铁之热爱。此幅适合配挂客厅、办公室、书房、和室房。感谢您的欣赏，曾贵妃祝福您万福金安。